大家好，我是安仔，现在在天水围医院做巡逻，负责的地点有医院外围，包括紧急通道和储存仓。有人说做巡逻很轻松，我就不是这样看了，因为除了巡楼，我还会一路行一路讲嘢，提醒出入医院的市民注意卫生，求助资讯等等。为什么我好像行得很慢？其实我有不同的步速的，但是在医院范围比较多长者和病人出入，行慢一点就安全一点咯，还可以比对我有兴趣的市民望多两眼嘛。我们机械人做巡逻，无论好天落雨，日头夜晚，热天定是好冻，都随时候命。一连五集机械人同事之日常来到尾声，我和我其他机械人同事在这里向大家拜个早年，祝大家牛年身壮力健，多罗多得，青春常驻，万事皆如意，出入平安，还有越来越 smart。